放中国国歌，我们在放爱乐。我们衷心祝愿中国共产党早日解体。还有709的历史。我要跟您说一个事儿，你是绿卡还是公民？这不重要，你是什么身份？我是美国公民。啊，你是美国公民，那么你更不应该在美国的土地上竖红旗。你谁 ？OK， 你要忠于美国。你如果我告诉你，我可以这样问他。为什么？你是公民。为什么要问我们是公民还是绿卡？我告诉你，你是在美国的国旗下面宣誓忠于美国。现在我告诉你啊，你离我一个安全的距离。你离我安全的距离。我在这里。我在这里。我在这里。好，我告诉你啊。我告诉你，你如果是中国的护照，你知道我们现在把你拍照下来，你永远回不到中国。对，好，我们现在拍照你。我们现在拍的是你，我们今我们今天就跟你举报到 FBI。是第二，你居然威胁我们，给他哎，你不要你们举这个五星红旗，这五个星有哪一颗星属于你们呀？哪颗星属于你们？洛杉矶的门特帕正在用黑国旗国产日对垒中国切国70周年的国庆日，我们在这边分哀乐，有请喜羊羊舞蹈团为我们敲响欢庆活动。我们的哀乐针对喜羊羊，我们在这边用哀乐，用打倒共产党，在那边对垒国庆，为国庆70年，七国70年。